那我们刚刚已经把那张图准备好了，好。可是如果你直接把那张图片，这张图片，在我的 Facebook 嘛，你就直接跟他讲说，我把它丢进去，我丢错张图了，对不起，不是这一张，好，这一张，好，直接把它丢进去。你注意看了，它左下角没有地球图案，然后这里叫介绍一下相片背景后面的故事，也就是说，我先按只限本人哦，就发布没关系，它就是图，对吧？它绝对不会变成360的，删除。那怎样才是正确的？像这样子丢上去之后，右上角。它会出现右下角会出现地球图示，而且这里叫做360相片，对吧？这样子才是正确的。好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图片，你到时候才可以转，才可以在这里拖曳，对吧？要不然它只会是一张摊开来的。好，那我一样把它给删了。好，那我下礼拜就要发表了，所以先给你们看嘛。好，这里在。Facebook 上要承认要两件事情，承认三六。第一件事情是要2:1，对吧？第二件事情他要认的，对吧？他要认的。那这件事情我已经做好，第二件事情他不认的，对吧？那怎么样可以他让他认的？这里也写得很清楚。Facebook 官方的说法，Help 这里有写，你要使用360度的相机。或者是 iPhone 或 iPad 拍的全景相片，或者是这些，他才会认的，对吧？所以不管怎么做，他都不会认的，除非是这四个条件其中一个。好，那问题是啊，我们就不是这些做了，所以我们要怎么办？我们要把我们的这张图，把它骗成是这其中一个，对吧？好，去改变它。那怎么改变呢？很简单，来，我教各位。他这里有写哈，他这里跟你讲，他有好几个牌子是他认得的，你就随便选一个牌子，把它复制起来，然后干嘛？对这张图按右键选内容，跟他讲详细资料里面，我是他做的。对，就这么简单，但是没有人会。然后制造商是这个，型号是这个，按确定，就这样子。再一次看一下，360，对吧？对吧？哦，你不要，这江湖一点绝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没有人会啦，啊，就是不会有人会。那现在可以编辑了，现在可以发布了，啊。可以了啊，所以很简单，你们就把这其实每个都可以，你随便选一个啦哈，你就选某一个型号，跟他讲这个内容，然后在详细资料里面去把制造商跟型号这两个改一下，传上去就好，也就是我是这台相机拍出来的，这样就行了哈，来试一下。